我一般吃肉菜，人家在那筷子倒，我在那说挖着吃，我把慢慢就让人倒完了。哎呦，这不会再点一份吗？这个菜点份不是花钱吗？今个给大家做一个呢，这是咱这个夏日必备的一个小凉菜。小凉菜。对，这个呢，这个菜呢，可以说搁全国来讲，咱都有这个菜。都有一个。就是咱这个速凉品。哦。俗称呢就是素品。以前搁这个烧烤店学活的时候，咱上回咱配这个茄子辣椒，这还店里边呢还有第二道菜，就它这个凉品。哦，这个凉品呢是继这个咱这茄子辣椒之后，第二个神菜，就是可以说是也是说招人必点的。再看咱这个食材有什么不同之处，咱看一下。因为芹菜这个萝卜咱都比较常见，芹菜萝卜胡萝卜，咱这个腌的花生，这独到之处呢，就咱整这个皮肚。哦，这个皮肚呢，对，咱这个小皮肚，你看，咱切成丝儿，因为它这里边都有气泡，因为调的时候呢，第一呢它脆，它能吸满这个我们调的时候这个汤汁，酸爽可口，是一个下酒的一个好菜。这个皮肚，这个烧烤开水，咱把这个胡萝卜戳一下子。它这个胡萝卜呢，这几个蔬菜里边呢是比较难熟的一个。咱稍微给它戳时间长一点，戳个分8钟之后。对，咱这个分8钟之后呢，咱得下入咱这个芹菜。这个芹菜呢，10多秒是烫个10来秒。之后，你看下咱最后一个，这个皮肚到这边。按照这个顺序，因为它这个我们这个蔬菜呢，烫出来之后呢要讲究它的口感，所以说呢每个菜呢蔬菜呢它熟的这个程度跟时间它都不一样。倒出来冲凉水，咱给冲凉，给和凉。好，现在咱把咱花生倒里头，这个咱这个腌制花生啊，也各家的和呢也非常简单，咱就提前泡个半小时，提前泡之后呢，咱稍微整2个八角，整2个姜片，咱整点花椒，能吃辣椒的呢，咱整2个干辣椒，搁这一煮个20分钟左右，然后把水倒出来，咱个盆儿泡了，什么时候吃什么时候调，什么时候吃什么时候捞，可以了。咱来这个蒜泥，给这个葱丝，半勺盐，这样一勺半这个面状味精，一勺面糖，这样说咱徐州的万能米醋，半勺咱的甜油，炝拌油1勺，来勺香油。咱调这个菜呢，你看之前要学过的时候都有将近20年的时间了，10好几年了。你要现在再次调这个菜，感觉呢，现在这个店也不干了。你看那么长时间，咱搁这边学那么少东西，也学那么些东西，现在慢慢呢也都用上了。现在呢，我会呢慢慢的把我我学到的好东西，全部呢一一的分享给大家。好，这个要塞到，你看这个皮肚里边汤汁吸的满满的。感觉就像从10年前那个店门口又过了一趟，感觉非常的熟悉这个味道。皮肚弹得很，酸口的，对，撒口很。这个放皮肚真好吃。在咱华北这边，基本上凉品都是放一些花生米、对，黄瓜、卤角，什么辣皮儿，对，这样的居多。对，你这个放这个皮肚。咱这个吃法，这个还真不大多哎。这个方法真建议现在的这个夜市大力推广。